的主播，台风洋流13号直穿台湾，就连北部沿海也刮起强大阵风。只见玻璃门左右晃动，想不到下秒，砰！大门被吹开，这片玻璃门瞬间炸喷满地，碎片宛如冰雹倾泻而下。恐怖瞬间就发生在淡水竹围，目击民众吓傻，连忙后退好几步。另外，惊险砸车则在台北南港上演，大马路上人车川流，突如其来强风吹袭，只见路旁一棵大树应声倒下，砸向路边停放车辆。警方获报后赶往现场，发现是树枝断裂掉下，所幸无人受伤。不过强风也造成各地传停电灾情。台电人员冒着风雨攀爬高处抢修电线，这里是台南玉井，因树木压断线路才酿停电。而屏东牡丹乡同样树木倾倒，造成高压断线，洋流发威，造成全台28万户大停电。截至13号晚间8点，尚有6万户还没复电。深夜时分，只见手电筒朝上方高压线一照，原来是台南区的台电人员力拼复电，挑灯夜战抢修电线。根据台电最新资料，目前台东县、台南市、嘉义县等9县仍有2万多户尚未复电，台电人员也将持续奋战。以上掌握消息主播。